是谁偷吃我的香蕉啦？是肥仔吃了，我看见了。肥仔吃的？不会吧？喂，那是肥仔呀！你不爱我啦，你不要相信我啦！这是你很难让人相信啊！你不是我的小宝贝吗？唉，你不爱我吗？我好难过。那你的口袋是什么？我挑头皮了，挑皮。所以是谁偷吃我香蕉的？是我，是我啊！又是我啊！我。